今天应该是最热的一天了，现在城里面30度了。哎呀，外面没什么风，我感觉要下雨的样子，但是特别闷热。刚才在下面住了一下，完全受不了，空调打开，吹吹空调还是可以的。好几天没有玩游戏了，这几天一直都是跟他们在外面喝茶聊聊天，因为外面有风的情况下还不热，但是刚才在外面待了一下是有点受不了，所以还是车上面待着舒服。我这个逆变器好像出了问题啊！我打开啊，哦吼，不行，逆变器估计烧掉了。我来把它看一下，因为我充电跟空调没关系嘛，空调是走电池里面的电嘛。里面烧的臭，不知道是什么情况。该把逆变器打开。哦哦。它就炸了一下，但现在显示是正常的，4电充电。它也没充电了，应该没充电，因为我开的空调嘛，700度啊。我打开一下，已经不充电了嘛。刚才这边炸了一下，估计应该是逆变器烧着了。以我的经验来说的话，就是逆变器烧着了。哎呀，前段时间一直是修空调，空调稍微整得好一点，现在能用，还没有完全弄好。它逆变器就给我来这一下。这个3000瓦的逆变器我用的比较少，我下面那个500瓦的逆变器是基本上每天开，而且每天开的时间还蛮长。那个就没有出现过问题。喂，等会儿。你是在房车上是吧？对。这个应该是逆变器烧掉了。那我现在充上4电以后，我把逆变器打开，它这边有反应，但是你看一下，它这边都有声音，但是它没有220伏的逆变的，包括也不充电了。你说。充电充不了，另外就是逆变没有输出是吧？对，充不了电，你没有输出了。因为当时我打开的时候，它这里面有响声嘛，再加上有一点点冒烟嘛。那是这样的。你插这个4电的话，它那个车上有220的电吧？插4电有220的电。有220的电，对，就是现在，但是不给电瓶充电。现在不给电瓶充电，而且它也没有输出。虽然说逆变器显示是在工作之中，但是已经丧失它的功能了。好，我知道了，我看一下，他说要寄过，你自己换得到吧？换得到，你这车上面什么东西我都能换得到，你只要给我寄过来就行了。可以。你云南有点远了。有点远，没办法，你让他们给我发个顺丰嘛，搞快一点，不然我本身是我打算往前面走的快。好，可以。他们要确认一下，这个东西不需要确认，因为车上的东西我基本上都知道，什么东西烧掉了，什么东西坏了，看得出来。现在已经完全肯定了，就是这个逆变器烧掉了。我只能说这个逆变器坏的比较及时，正好是我在房车营地这个地方坏的，还好我还没有打算走。因为在营地的话，你插上4电，你其他地方都是有电的嘛，用电饭煲什么东西都是可以用的嘛。
这就是为什么我当时要选择48伏空调，不选择家用空调的主要原因，就是逆变器这个东西。因为逆变器电子产品说不好，我之前那辆房车就换过2次逆变器，当时用的那个牌子的逆变器也是一个好牌子，但是它就坏了。这一颗也是，前段时间都是好好的，今天就突然就不行了。电子产品这个东西你没办法，现在就让他们再给我寄个逆变器过来，因为像这种东西我自己会换嘛，所以也不着急，反正我空调能用，电脑也能用，无所谓了。主要是这个地方待着舒服。如果在路上面的话，你还比较着急。虽然说不影响我开空调，不影响我使用电脑，但是唯一就是你电饭煲用不了。因为我还有一个小逆变器，但是它是500瓦的，500瓦带电饭煲是带不动的。为什么我当时要去装2个逆变器，就是作为备用。小逆变器能保证我的电脑使用，但是那个小逆变器我用的时间最长，而且每天基本上开的时间也很长，但是它就一直没有出现过问题。这个我就不知道为什么它就坏了，而且这个大逆变器用的还比较少。当然那个小逆变器它是没有充电功能的，它只有一个逆变功能，但是这个3000瓦的逆变器它是有充电包括逆变一体的，就是有2种功能吧。继续来玩我的游戏，他们今天帮我重新发一台逆变器过来，发个顺丰快递的话，应该就等我那个降解期差不多到，应该也快到了。又有新逆变器用了，也可以的。电脑还没打开。我们的想法很简单，东西出问题只要马上解决，旧的不去新的不来，只能这样子想吧。